次不可以碰其他东西，我规定的。不可以动玩具。我不知道那个是什么。你要吃两个披萨？一定要。最小的不吃。没有吃披萨不可以动。你骗人啊，怎么好动？看你吃太少了，你要吃多一点才会有力气啊。看，你的游泳圈，游泳圈这么小。